今天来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新产品，我觉得也是未来的趋势。6月份发过一个测试的视频，之前还没有太多的信息，也没有上市，现在可以购买了。这是美国一家船厂利用特斯拉汽车电池组跟电机改造而成的船外机，超级快的，目前没有其他产品能超过它。350匹就是他们家的第一个产品了，是由一台掏空心脏的发动机加特斯拉 Model S 的电机组装而成。当然没有那么粗糙了，里面还有解决很多技术上的问题。给大家看一下内部的结构，变速箱是他们家自己设计跟制造的，还有散热系统。电动的外机也用水冷，这个事情还是蛮新鲜的。是水冷的排水口了。再看一下核心的部分，这个就是特斯拉400伏的3相电机，内部也是颠覆了我们对电机的认知，跟我们平常见到的电机很不一样。这里是电池组的控制器跟电机的控制器，大家都能看得见，是非常复杂的，绝对不是普通组装就能完成的事情。这一块就是 Model S3的电池了，一块就是60千瓦，里面是很多小电池组成的，想续航长一点就要买多几张。这个电推是在一条24尺的双管船上测试的，最高速度在96公里每小时。如果安装在像路亚艇的船型上，我相信会达到100多公里。估计大家都会想它的续航问题了。如果是一块电池板的话，不开太快的话，1个多小时也是没问题的。他们家也是自己的一个太阳充电遮阳棚，他们已经用了5台机器测试，确定性能。好了，视频就讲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最后看一下他们的测试记录。